老板娘不让我吃饭，我有办法呀。今天我拿着这箱水去和老板娘换饭吃。哎呀，老板娘，吃点麻辣面咋给你辣这样呢？正好我这有一箱水，你赶紧喝点吧。这还整这一箱了，整这老多，那能喝了吗？留着以后慢慢喝呗。哎呀，那行吧，你说没吃饭呢，那快去吃点好吃的去吧。好嘞，好嘞，你多喝点。抓紧时间呐！先来上1大勺2米饭，菜来上1勺牙签肉，1勺干炸黄花鱼，还有我爱吃的锅包肉。快点的，再来上1勺孜然肉片，1勺溜肉段，还有这个芹菜炒粉条，最后再来上1个小苹果。好了，今天就吃这么一点儿吧，抓紧开吃。要是被老板娘发现那水那么小，我就完蛋了。